通过实时的航拍镜头，大家可以看到我正置身在这样的一个浩瀚的沙海当中，在我身旁有一大片的草方格。在屏幕当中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个特殊的视角，就是一半沙海，一半草方格。那么今天在现场正在进行的是草方格的捆扎和这个加固的作用。在现场有数百名的工作人员，他们呢是来自于当地林草局的工作人员和附近乡镇的村民。那由于今天当地降温了，一直是阴天，那我们也来看一看前2天晴天的时候我们拍摄到的这个画面。站在这里我们看到的是这里已经是搭建了绵延24公里，宛若这个黄色地毯一样的草方格。那么草方格按照排冰布阵来说，就好比是排头冰，在一定程度上减缓沙丘流动的速度。那为什么要加宽呢？叶城县有3/4的区域是与这个沙漠和戈壁接壤的。那么当地也是因地制宜，加固这个固沙的屏障，能够更好的来保护绿洲。站在沙漠当中，我们会感到人非常的渺小，而在这一片形成了这样一片纵横交错又规划整齐的草方格，感到非常的震撼。由于这里的沙丘高低起伏，很难用机械来完成，所以当地呢也是依托这个沙丘的山势，通过人工捆扎草方格的方式来完成，而且非常的整齐。咱们再来现场看一看。您看，在我所在的这个旁边现在已经是扎好了这样一个草方格。草方格可不是像插秧一样的方式栽到沙海当中的。我身旁有2位林草局的工作人员，也给大家展示一下。您看，扎这个草方格呢，首先是要在这个沙地当中用这个粗绳打出这个横纵坐标，第一排的整齐才能决定后面几排能否齐整。第2道工序呢，就是看工作人员拿出了这个截好的75公分到80公分的芦苇，然后用铁锨在芦苇的中间向下一扎，就扎起了这样一个沙障。咱们再近距离来看一看这个草方格。现在这个露出沙面的草方格的这个芦苇是30-40公分，那么它呢就有一定程度上来减缓沙丘的这个流动，而且这个屏障越牢固，它的固沙效果也就越好。虽然这个工作看起来很简单，但它实际上是一个体力活，也是一个技巧活。对于熟练工人来说，一天呢能够捆扎草方格1000平方米。而现在在这一片总共是有430万平方米的草方格，大约用了1个多月的时间就捆扎完成了。那么可见这其中融入大家多少的人力和心血来建起这样一道屏障。叶城县呢是喀什地区最后的锁边地带，那么它的这个锁边工程如何来发挥作用呢？接下来咱们通过一个动画来了解一下。在叶城县与沙漠交界的地带呢，总共是有3道防线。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黄色区域呢，是已经完成的第1道的长24公里、宽180米的草方格。在它旁边现在正在进行的是这个加宽60米的这个工作。那么根据当地沙丘移动的速度测算草方格的使用寿命大概是5到6年。这也为第2道屏障内移栽已经培育好的树种预留了成长空间。在这里呢，将会移栽胡杨、沙枣和其他的作物，不仅防风固沙，还能给老百姓带来实实在在的收入。在它的旁边还规划建设了有光伏区和沙漠旅游区，沙漠不仅变身乐园，还能带来清洁能源。在第3道靠近绿洲的地方呢，正在修复和补种树种，这样就建起了一个层次分明、高质高效的沙漠的锁边地带了。在大家共同的努力下，在3北6期的这个工程建设之内，将会在县城和塔克拉玛干沙漠的边缘建起一个坚固的锁边带。防沙治沙需要久久为功，这些年叶城县也是积极的布局，培育了有82万亩的特色林果。在这里呢，核桃、石榴不仅呢它的根系发达、耐旱性强，而且它枝繁叶茂，不仅防风固沙依托产业化的发展，给当地老百姓能够带来增收。也许在大家的餐桌上吃到的核桃和石榴，就是来自于这里。好的，池倩，我在现场的情况呢就是这样。好的，刘飞，我们看到了笔直的轨迹延伸向远处的沙丘，给广袤的沙漠带来了绿的希望。